这个价格现在已经算是重庆的奇迹了。水煮肉片这么多肉，只卖20块钱，这不亏钱吗？今天我们来到了重庆的大渡口啊，崇钢家属区老社区啊。听说这边有一家放眼川渝、放眼全国都非常炸裂的苍蝇馆子，今天我去找找看啊。你看，一般开在这种环境里的餐馆啊，我跟你讲十拿9稳，这全都是街坊邻居过来吃的。现在5点半坐满了，看看他家的菜单啊，这个价格现在已经算是重庆的奇迹了。最贵的水煮肉片20块钱，荤菜全部10几块。水煮肉片、鱼香肉丝、青椒肉丝、盐煎肉，4个菜，好吗？水煮肉片这么多肉，只卖20块钱，这不亏钱吗？锻炼身体，哎呀，几乎算是重庆最便宜的馆子之一了。现在，当我拿出这几道菜，阁下的米饭又该如何应对呢？这家店我愿意称之为重庆的奇迹。水煮肉片有一个江湖别名，你知道叫什么吗？饭扫光啊！滑嫩，调料打得非常的好啊，香料复合的味道非常的香，然后里面麻味非常的重。鱼香肉丝17块，酸中带甜，还有一点点微辣。这是个下饭菜了。青椒肉丝16块，哎呀，这个青椒肉丝全是肉。其实传统的青椒肉丝也是不怎么辣的啊，这个鲜青椒，不辣，好吃，哇，太香了。盐煎肉16块，盐煎肉这个菜香干或者肥肉一起吃啊。这个品质只卖10几块钱，我愿称之为中国第9大奇迹。前8个奇迹是啥？轻轨穿楼，4个米饭杀手啊，怎么直接盖饭？饭扫光。我才想起来，我高中的时候啊，一群男孩子出去吃饭嘛，也是这种饭店，他米饭随便吃，就炒2、3个小菜，把人一个电饭煲的饭全吃完了。我们这个多少钱？71，好，便宜又好吃，特别好吃。这个店有一个唯一的缺点啊，致命的缺点，就是它没有开到我家楼下。